这个肉真的是一撕就脱骨，江湖菜的盘子都太大了。哇塞，这么多烧焦。嗯，我那个乐善的弟子一直在给我推这家店，看一下菜单，他跟我说这个好吃，蹄花，还有这个茄饼好像也好吃。哇，这个好香，这感觉是那个腊卤棒骨，这种骨头搁北方就是酱大骨，这就是腊卤。这个菜好神奇，虽然它可能不是川菜，但我感觉它很好吃。它是炸茄子，还放了好多肉松，你看你看。哦，这个又像菜又像甜品，也是没有加馅儿直接炸的。沙拉酱跟肉松，感觉像茄子版的肉松小贝。哇，这个菜要点啊！啊，趁热把这个大骨头炫了，哇塞，这个肉真的是一撕就脱骨。哦，这块还有块筋。哇，腊卤。哇，还挺辣的呢，它底下好多红油。嗯，这个天骨汁绝美，旁边有吸管可以吸骨髓。这块肉也好吃。哇，这个好好吃啊！啊，好辣！哇，又来菜了。江湖菜的盘子都太大了。这是那个扒蹄花，这个是火爆鱼肚，你看看这个油亮。好，来尝一尝这个，满满的都是烧焦。哦，哇塞，这么多烧焦。哇，这个巨好吃，它那个鹅肠贼脆，然后它是个凉菜，这油超多，还有超多的烧焦，还有红椒，超级嫩的。嗯，超级脆。这个尝一下，这个猪蹄儿它是剁开的，这个有不知道，好像炸过吧，就稍微有一点，就是那种刺啦刺啦的那种不光滑的感觉。嗯，它是那种看起来还是整块，但你一吃是软的，好多韭菜，还有剁椒。哇，这好辣，我这个油拌面感觉应该很香哦。这个是鱼肚，啊，这个也是，就脆脆的，梗啾啾的，吃起来会稍微的有一点像菌板。然后它是加了豆干啊，反正青红椒啊，一堆辣椒，满满的红油。哎，这豆干好吃，我感觉它炸了一下，哎呦，很吸红油。哇，这个不辣，这是那什么什么柠檬鸡，就是柠檬草那个味道，解辣用的吧。嗯，甜的，那个块的大小就跟辣子鸡差不多。我虽然嘴上念着这个猪蹄辣，但是我靠着光跳半天也快吃完了。这个真的超好吃，就是吃几口得歇几口。哇，嗯，我甚至想用这个汤拌个面。鹰嘴小龙虾，这虾挺干净，很好剥。
黄酒的味道，想留一口这种不能吃辣的人特别喜欢冰醉的小龙虾，还带酒味儿。对，这虾蒸的还挺好的，虽然它不大。哇，这个茄子真的是绝了。嗯啊嗯啊，不过这个你们上来要快点吃，搁了一会儿之后它会有点软，一定要那种热热脆脆的好吃。哇，绝了！这一份才12块钱，有五大片儿。如果你们来的话，这个茄子一定要点，然后那个鹅肠，然后猪蹄儿，贼棒。12块钱的快乐，我希望北京的商家们学一学，因为我想在北京也吃到这个菜。Nice。乐山的夜生活真丰富啊！最后我说一句，峨眉雪真的超好喝，这荔枝味的小甜水，我每次来乐山几乎每天都是喝它。这个猪蹄真是辣着我了，本来想拿它拌个面，后来我放弃了。哎，我吃辣的功力还需要训练，以后一年一次的四川训练辣之旅，咱们就这么说好了。来，击掌为誓。